律师小姐，是我，简玉。我想请你当我的代理律师，你会来见我的，对吗？我的老师顾维珍一次被绑架，警方怀疑是我做的。你的老师失踪了，你怎么看上去一点都不担心呢？我当然担心。 只是我不太擅长表现出来。他说自己很感激、尊重顾维珍，但收养申请上，他却没有签字。血液检测结果出来了，既不属于顾维珍，也不属于简玉。二少爷，余良不见了。不见了，是什么意思？我们本来就不是同类人，是你们不愿意相信。所谓有意义的事。 站在不同的立场，有不同的评判。也许在将来的某一天，我追求的才是正确的。快快报警！站住！不然我现在就杀了你！嗯，饶饶命啊！还嘴硬是吧？你知道你不满我在那些病人身上做试验，但我跟你爸爸不同，所以对我来说，老师是恩人。 跟你聊天很愉快，可惜时间到了，该说再见了，律师。